现年55岁的玉女掌门人周慧敏近日现身美国举行巡回演唱会，以一身白色晚装裙上阵的她仙气飘飘，但是由粉丝流出的现场片段可见，周慧敏演唱那阵发挥不是很稳定，上高音不够气之余更不时走音，表现失准了。网友惊讶周慧敏竟然缺氧到咁，仲话大家要承认一个事实，周慧敏年轻时唱功都好普通。另一边厢，林子祥叶倩文两夫妻近日到珠海参加群星演唱会，一位75岁，一位61岁，依然又唱又跳，状态大勇，唱功一如以往出色，赢得一片好评。不少网友看完两人表演之后比较周慧敏表演，直指相差甚远，说刚刚看了周慧敏演唱会，叶倩文好太多了。